你敢动手，休怪我们不顾同胞之情！跟他还讲什么同胞之情？他威虎虎妖就是跟妖师作对，一起上！等等，大家先别激动，此时还是等统帅他们来定夺吧。先杀了他再说，不能让他跑了！对，不能让他跑了！住手！各位不要冲动，白狐现在已经没有任何法力了。 何必如此干戈相向？我知道你们平时跟虎子的关系匪浅，但也不能因此徇私枉法呀。这一路走来，虎子的为人怎样，大家都知道。有事好好说话，切勿冲动。这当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你们这是为虎作伥。先祖之前早有明示，虎妖现世危害人间，一定要将其铲除。白虎现在没有任何的杀伤力，而且他也从来没有伤害过你们任何一个人，何必要这样赶尽杀绝？ 如果各位一定要一意孤行的话，别怪我手下无情。你们这是违抗先祖的指示。没想到这话竟出自统帅之口。即便白虎没有法力，也应该偿还过去的罪孽。居然还苟活在世上！娘，别怕。先祖。 白虎是虎子的娘，还望三思。今天白虎必须被拿下。千总<坐>，小轩，这件事情你别插手。拿下他、啊！虎子，虎子，青桐。啊 每逢白虎降世，世间就会受到无穷的灾祸。五百年前，他残杀无数妖师；五百年后他的出现，同样会给大陆带来巨大的损失。大掌柜，虎子他们怎么样了？你服下丹药，应该快苏醒了。这白虎虽是妖兽，但毕竟是虎子的母亲，咱们得想办法阻止才行。见机行事。 我知道，你们当中有人跟白虎之子感情深厚，但现在大局当前，不能感情用事。你们丝毫的动情，丝毫的动摇，都会毁掉一个家庭，毁灭一座城池，甚至毁掉一个国度。既然你们都站在这儿，就要背负起拯救苍生的使命。这一点，你们时时刻刻都不能忘记。杀白虎，祭英灵。杀白虎。 之前在伏龙都城，我也派人抓过白虎。他虽然是妖，但是从来没有伤害过任何人。哎，虎子怎么还不来、啊？点火。是。你们谁敢动他？ 金刚诀是斩杀妖帝的法器，你不配拥有它。妖就是妖，我今天必杀白虎。先祖，那白虎法力尽失，想要处置他也不急于一时。现在紧要之事应该是找到妖帝心脏才对啊。是啊，先祖，我的兄弟是我们并肩作战的好兄弟，给他们母子一些相处的时间，处置的事情再稍微等一等吧。你们竟为了虎妖之子七祖忘宗！<laughs> 人心不古，让我失望至极。当年，我看着他斩杀我的亲人和朋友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我便要杀他，以祭先烈之灵。 看到了吗？狐妖之子妖性未除，你们还为他求情？我看今天谁敢拦我，休怪我手下无情！